那今天监察院对我的弹劾，实际上是一个扩权违宪、伤害民主为甚。那我倒是想要请教监察院，放着该管的不管，8仙承包案不管，教育部违法强推课纲造成学生死亡不管，那今天如果日后李全教案子明朗被判决有罪，如何向我交代？如何向社会交代？监察院必须要去回答这个问题。工程会就是如果判决下来情节重点的话，可能会撤职了。那这个会不会是有点像是戒严时期对待政治人物的手法？那他们必须要去面对。今天我是民选的首长，我向市民负责，我的去留，我的好坏，市民决定了。我要再次强调，监察院没有权限介入这个事情。这个事情的解决不是靠议会、市府之间政治力量的自然解决，要不然就是要靠行政诉讼，或是地方自治团体的上级机关，也就是行政院。监察院没有任何的空间。我还记得我到监察院说明的时候，他们曾经举台南市府会之争，他们一定要介入。那我问他们，我说如果五院之间的分歧，你们会不会介入？如果真的有一天行政院长不进立法院，那你们会介入吗？没想到他们异口同声，而且马上就回答说会。那我也马上回答他们，那你们就违宪了。因为宪法第44条讲得很清楚，五院之间的纷争调解权属于总统，不在监察院。如果监察院胆敢介入立法跟行政的纷争，那显然是扩权，这个权力不在监察院。监察院今天弹劾我，是明显的扩权，伤害民主。我今天之所以不进去，是因为李全教是台湾有史以来第一个涉及双重贿选的人，玷污民主的殿堂，他的权力取得来源是有问题的。议长的选举被收押，然后被1500万巨额交保候传在外；议员的选举被检察官提起当选无效之诉，而且目前的案情已经越趋于明朗。他的竞选总干事被判5年重刑，他的庄脚支持的里长被判2年1年7个月徒刑不等。如果今天李全教不运用任何的审判技巧干扰司法的审判的话，这个案子老早解决了。目前台南市的市政推动顺利，也没有任何的问题啊。这到底对有没有监察院所说的什么伤害民主、这个违宪乱政的事情？我想可以看得很清楚啊。这个社会应该会有公平的。所以解决李全教的问题，就是要把他的司法的案件尽数做一个判决。我想这个才是正本清源之道。真的面临撤职的处分的话，坦然面对，泰然处之。既然我决心改革，不会因为这个事情而有任何的改变。今天大家到地方去看一看就很清楚了，地方的议会是什么样的样子。过去台湾社会长期以来任由地方的黑金到处这样子横行，久了就视为理所当然，这个是错误的，这不对的。各县市在台为什么高筑？地方政府如果不跟议会妥协的话，施政难行；跟他妥协的话，牺牲的是什么？老百姓的权益啊，牺牲的就是政府的资源啊。这个就是为什么在台会高筑的原因啊。所以我们希望趁此事件能够开启地方政治文化的革新。我们应该要修法，建立一套可长可久的制度，让黑金无所遁形。这个就是我这一次抗争最主要的目的。